大家好，我是小慧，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内容是，怎么让你的外表看上去要比同龄人年轻10岁？你一定也碰到过这样的人，外表看上去要比实质的年龄要年轻得多。每当这个时候，会不禁地发出感叹，这是怎么保养的？他怎么看着那么年轻？如果你也想在未来的5到10年后，比你的同龄人，甚至是比你年龄小的人，看上去更年轻，那不妨跟着视频来学习一下比别人更年轻的方法。本文内容是参考日本抗衰老研究学会的代表满尾正博士的著作，也许可以给你一些启发。一、年轻是什么？外表、外貌吗？清晰的头脑吗？还是生了病很快就能好？这种快速的自我恢复的能力呢？没错，这些可以说都是年轻的象征。人到了中年以后，感个冒、受个伤，恢复的速度明显没有以前那么快了。以前再累睡一会就好，而现在疲劳好像总是没法彻底的消除，这些都是正在逐渐衰老的体现。这些细微的变化在悄无声息地走进我们每一个人，而我们身边确实也有这样的一些人，年龄和我们差不多，甚至还比我们大，但看上去却很年轻。那究竟是什么造成了这样的差异呢？影响人衰老速度的因素主要有这几个方面，分别是饮食、运动、睡眠和心情。从这几个角度，书中列举了16个习惯和方法，我们从中挑选了一些有代表性和大家一起分享，希望大家能从中受到一些启发。一、减少糖的摄入。首先是饮食，糖的摄入量左右着我们衰老的速度。香喷喷的米饭、白花花的包子，这些食物的魅力让人难以抗拒，很难想象少了它们的生活。作者说，减少这些白色的主食，减少糖的摄入，对于减缓衰老是很有帮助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糖化反应也称糖化，简单来讲就是我们的血液中多余的糖分会与体内的蛋白质、脂肪等物质结合，形成使人体老化的有害物质的这个现象。糖化反应产生的这种使人体老化的物质叫糖基化中产物，简称 AGE。 这个东西也被称为是导致衰老的元凶之一。 AGE 的堆积会令肌肤暗沉，失去弹性，皮肤上的斑点和皱纹和它也有关系。当身体摄入过多糖分形成 AGE 以后，我们的身体是具备一定的将这些有害物质排出体外的机能的。但如果制造 AGE 的速度大于排出速度的话，这东西就会在体内蓄积，附着在各个部位，从而拖累各个器官，老化也就此开始。所以减少主食和糖的摄入，尽量减少糖化反应的发生，对于抗衰老的意义是不言而喻的。除此之外，如果主食长期的占据了饮食的中心的话，还容易血糖超标，那样的话也会提高患生活习惯病的风险。一句话总结，少吃这些主食，减少糖的摄入，是通往健康的一条捷径。二、适当的空腹。现代人生活的每一条缝隙都被各式各样的美食信息充斥着，有时候其实我们根本不饿，总禁不住美食的诱惑，下意识的停不下嘴。美好生活和食物确实是不可分割的，但总是不经思索的吃的话，不仅可能会造成肥胖，更会在看不见的地方加速着我们的衰老。适当的给自己创造空腹的时间，保持一定的饥饿感和对减缓衰老是有帮助的。因为到达了一定的空腹时间后，体内的去乙酰化酶会变得很有活力，而这个去乙酰化酶可以很好的抵御造成衰老的活性氧类物质对细胞的影响。这里可以简单的理解为，通过适当的空腹来提高身体的抗氧化的能力。不仅如此，空腹还会促进生长激素的分泌，生长激素具有一定对身体的修复功能，还能够提高脂肪的燃烧率。关于生长激素对身体的好处，已经是早已达成了共识的了。3、轻量运动。过了中年以后，人体燃烧热量的基础代谢能力就开始逐渐的减弱，
肌肉逐渐减少，脂肪也逐渐的增多。想要衰老再慢一点，那么运动是最好的方法之一了。运动的好处就不在这里多说，这里我们讲的是关于轻量运动。为什么要强调这个轻量呢？因为过量的运动有可能反而会造成加速老化。相对而言，简单的轻量运动不会让人觉得做运动是一件很累的事，也能从而减轻抗拒感和心理阻力。这里所说的轻量运动是指运动时不需要达到呼吸急速、满头大汗的那种程度，能够边做运动边聊天就可以。经常保持这种轻微程度的运动习惯，对减缓衰老是很有帮助的。书中推荐了一个慢踩台阶的训练动作，找一个有高低差的台阶，踏上去，下来，然后换脚，再踏上去，下来，以此重复就可以了，非常的简单易行。在家中不想出门的时候就可以做，做的时候可以边听音乐边聊天，可以慢一点，保持一定的节律即可。另外，像传统的慢跑、骑自行车也都是不错的选择。4. 做拉伸。除此之外，建议要经常的做身体拉伸，因为经常做拉伸可以让身体更柔软，也更容易维持良好的体态，这样也更容易拥有年轻的气质。5. 良好的情绪。接着我们说一说情绪。经常心情不好，总处于压力大、焦虑的状态，不仅对健康不利，增加抑郁发病率的风险，也容易加速老化。所以有意识地让自己维持一个好的心情，也是保持年轻必不可少的。人很多的烦恼都是来自于人和人的关系，拥有良好的人际关系也是更容易的感到快乐，提高幸福感。人生不同的阶段，周围的人际关系也在变化，所以减少一些不必要的忍耐，做一些取舍，扔掉一些让自己已经感到沉重的人际关系，也许能让我们的身心都能够更轻松。6. 适当的偷懒。不少能力很强的职场人，由于责任感，经常下了班也忘不了工作。当然，这个很多时候是身不由己的，但要明白，经常加班或者是把工作带回家，可能会影响褪黑素分泌，从而影响晚上的睡眠质量，长期以往也会加速人老化。7. 放空时间。应该适当的放开手机，每天哪怕是10分钟，有意识的去给自己创造一个完全放空的时间和空间，让眼睛、耳朵和大脑不接受任何的信息。我们的身体无时无刻的通过感官器官在接受外界的信息，然后无意识的不停的在处理这些信息，人为的给自己制造一个和外界完全隔断的空间。每天10分钟，不要想也不要做任何的事情，对心情的整理是有好处的。马伟正博士还给出了一些其他可操作性强的建议，比如抗紫外线的方法、泡澡，然后饮食习惯方面，比如少吃炸的、炒的，多吃煮的、蒸的等等。外表看上去年轻的人都在做的这7个习惯，如果你也想在未来的5年、10年后，比你的同龄人，甚至比你年龄小的人看上去更年轻，那不妨就跟着学习起来吧。好了，朋友们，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内容对您有所帮助的话，就请您给我点个赞吧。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我们下期见。